哇，小胖，看这什么东西？哇，这么大一只螃蟹，赶紧回去找表哥。走。表哥，你看有大货。啊，什么大货？这么大个螃蟹，你们想怎么吃啊？听说生腌不错啊，这么大一只，煮熟了才能吃。我先抓到的。你想吃都吃。别吵了，这么大一只，包饺子应该不错。每天站在高楼上，看着地上的小蚂蚁，它们的头很大，它们的腿很细，它们拿着苹果手机，它们穿着耐克阿迪，上班就要迟到了，它们很着急。我那可怜的吉普车，很久没爬山也没过河，它在这个城市里过得很压抑。虽然它什么都没说。哇，表哥，你这饺子包的好精致啊！那我今天少吃一点，吃30个够了。要不来帮忙，就在这吃，烧火去。别这样，我不这种人啊。好像没有车了，我去买车去。看什么？你去烧啊！生活应该这样，难道说60岁后再去寻找我想要的自由？吃饺子了！哇，好久没吃饺子了。快点到鬼了吧你们！啊，真香！你慢点吃，能不能斯文点？开车都不等我。你不打出去的吗？出来！我跑了好远，肚子卖完了。表哥，这饺子真香啊！好吃有什么用？给每人点赞。小了点。哇，表哥，这里还有好多螺啊！活螺啊！这个螺不能吃，走了，回去做螃蟹了。这么大的螺都不吃。每天站在高楼上，哇，表哥有这么多啊，今天可以大餐一顿了。要不帮忙烧火去？烧火！大妈，不要喊大妈了，他们今天不在，你去。哎呀，我肚子痛。他们拿着苹果手机，他们穿着耐克阿迪，懒人死尿肚。上班就要迟到了，他们很着急。我那可怜的吉普车，很久没爬山也没过河，它在这个城市里过得很压抑。虽然他什么都没说，但我知道他很难过。我悄悄地许下愿望，带他去蒙古国。吃饭了。我来啦！好香啊！你再蹲久一点呗。你这话说的好像我故意的似的，人有3急。
今天幸好大胖不在，没人跟我抢。嘎嘣脆啊，表哥做的真好吃。烤脆怎么样？又没人给我点赞。我这个月的袜子你洗定了，表哥绝对上不去。表哥加油加油！哎，表哥上去了，你要洗一点袜子哦。哎呀，就那个，就这个吗？表哥就是。你们两个起开！快点，你们两个胖子！每天站在高楼上，看着地上的小蚂蚁，它们的头很大，它们的腿很细，它们拿着苹果手机，它们穿着耐克阿迪，上班就要迟到了，它们很着急。你去烧火去！我那可怜的吉普车，很久没爬山也没过河，他在这个城市里过得很压抑。虽然他什么都没说，哇，太香了！真香！哎呀，表哥这独栋饭就是香啊！这有什么用？又没人点赞。选择什么是什么，必须说完。天气转凉了，我先。瞧你虚的那样，你就不能给个热菜吗？闭嘴！跟吃个茶叶。哎，最近吃的有点腻。你当鬼了吧你们凉拌水煎。没想我也想吃排骨。快点！